您有没有想过，您的客户呢已经到您的商城上呢选购了很多的产品，加入了购物车，但也许呢他并没有进入结账的环节，或者呢他已经进入结账的环节，但最后呢因为什么原因呢他没有完成支付，这样的钱呢就好像在空中却没有飘落下来。如果在这个时候经过1个小时或者1天，我们呢给这样的客户呢发了一封邮件过去，告诉他们您也许忘记了什么东西还没有完成，或者呢我们再给客户一个10%的 discount， 然后呢来挽回这笔订单。据统计啊，这样的操作也许能至少挽回1/3丢失的订单，这是一笔非常可观的收入。很多人呢都想做，但却不知道怎么做。今天的视频呢，就来跟大家分享用我最喜欢的 email 的工具，叫做 OmniSend， 来给您的商城呢添加这样的非常实用的功能。那我们来看一下到底怎么来操作吧。今天呢，我们跟大家用到的工具呢是著名的这个 OmniSend 这样的一个 email 的工具。我们来到这个网址哈，梧桐.ca-omnisend 就来到这个网址。这个网址呢是一个著名的工具，它是呢近期特别是在 Shopify 和 WordPress 这样的一个连接上呢被大家广泛的使用，非常棒的一个产品啊，很推荐。它呢有个好处就是大家可以从免费的开始使用，觉得自己喜欢了再去升级。我们来看一下它的这个价格哈，免费的套餐呢，它是从250个联系人以下开始的哈。然后呢，免费的套餐呢，每个月可以发送的邮件数量是500封，也就是说，你有250个联系人的话，你可以给他们每个人每个月发2封邮件，都在这个免费的套餐涵盖之下。那我们现在呢，就注册一个这个免费的账号，然后来给大家演示。我们点击这个 Start Free， 我们可以用 Shopify 来注册，直接用 Shopify 账户，然后呢，也可以用 Google 账号来登录，也可以直接用 email 来注册。我们来注册一下哈，我们可以选择这个 e-commerce， 然后呢，我们点击注册。然后呢，我们需要去验证一下邮箱。验证邮箱之后呢，我们就开始进入，需要填一下我们个人的信息哈。如果你用的是 Shopify 呢，我们就选择 Shopify。你也可以选择 WordPress， 比如说没有安装 WooCommerce 的，或者是装 WooCommerce 都可以哈，都可以来使用这个插件哈。我们今天用 Shopify 来给大家举例。我们点击可以选择不选择难然后我们点击继续。这里边呢，我们随便填一下自己的这种正确的信息就好了，因为有的这个 email 的服务商呢，有的国家呢，在你发送 email 的时候呢，要求你必须提供一个经营地址，这是属于法律的要求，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来在这填写我随便填写我们点击下一步。好了，那第一步呢，就需要我们连接我们 Shopify 的这种商店，因为我们刚才在向导过程中呢，我们选择的是 Shopify， 我们现在就连接一下我们的 Shopify。在这个之前呢，要保证你的 Shopify 这个账号呢已经登录了哈，然后呢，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方便的操作。我们现在就连接一下 Shopify。我们点击这个按钮之后呢，它会直接进入到了我们这个安装插件的这个过程，我们点击安装。它呢就会在我们的 Shopify 的这个后台呢直接进行安装这个插件，我们点击安装。那我们现在呢就进入到了这个后台，大家呢应该在这个进入后台之前呢，应该还是有过一些问题来回答，比如说大家问目标是什么，回答之后呢就进入到这个面板的这个目标的这个栏目。我为了给大家演示方便我就不按照它的这个流程向导来操作，我直接跟大家分享如何自己去建立一个表单，然后呢嵌套到自己的这个商城中去哈。我们现在这个商城呢是这个梧桐的这个测试商店
之前给大家介绍这个的时候放入过一些产品，但是没有呢就是套入其他什么复杂的模板啊。但这个没有关系啊，就是大家的商城怎么设计都可以用我跟大家说的方式呢来去嵌入。大家看这个商城啊，我们有2种表单哈。一种呢就是我们在这个页面的最下方，比如像这样啊，这就是嵌入的，在页面的下方。然后呢我们呢可以把它嵌入在这儿，也可以说有个按钮，或者是有一个文字，然后呢点击之后呢有一个弹出的，这是主要的2种形式。或者是你浏览到网页的某一个位置呢，它弹出了一个这个对话框，说我可以给你10%的 discount 这2种是最常见的。所以梧桐今天给大家介绍这2种方案。第一种方案呢，我们要嵌入一个表格。我们现在在左边的这个 Forms， 我们呢在这儿可以选择下边的有一个这个看到这个表单的一个模板吧，我们点击这里哈。在这里呢我们就能看到就是已经设计好的这些表单的模板啊，大家看到这很多啊，大家可以慢慢去选择。那今天呢我们给大家介绍的第一种呢是属于这种 embedded， 也就是说嵌套的这种模板。我们选这个之后呢，大家会看到一些这个表单。假设呢我现在就喜欢这个我点击这个，用这个模板，那就是现在我们要在网页中呢嵌套入这样一个联系表单。这里边我们大家进入这个界面，大家就比较熟悉了因为它可以直接就修改。首次客户10%的折扣。假设我随便写不在乎文案的话，大家可以看到我可以在这里边添加很多的素材。第一个就可以更改文字图片这都可以。比如说我想要更多的元素呢，我可以把这个电话号码这儿放进来也可以删除。比如说我想要它的这个一些纪念日可以删除，然后呢我可以加随便其他的这个元素。比如说我想让它同意某种东西可以在这儿添加，非常的容易但是呢大家尽量以保持简单为主我们假设呢这就是我们想要嵌套的表格。很简单，我们就可以呢设计在这儿。那设计完表格之后呢，大家可能还有一个要注意的事项。比如说在大家看到右边这个表格，我们第一个呢，我们可以去选择就是填表格的这些人，我们给他加上哪些的标签，就记录一下我在填了这个表格的人是什么样的人。我们点这儿我们可以给他加上一些 tag它会现在已经有2个默认的这个 tag 这个标签一个是呢它就是通过表格来注册的，第二个呢就是什么表格呢，是嵌套的这个镶嵌在页面上的这个表格。我们还可以加一个，比如说从首页来的那我们就创建一个首页的标签。那好了，大家就会发现只要从这儿填入它的 email 的，我们会加上3个标签，从首页来的，从嵌套表格来的，或者从这个已经订阅的这个用户，3个标签。这样的话呢，我们在以后给大家发 email 的时候呢，大家就可以用上这个标签这就非常的简单好，假设呢这就是我满意的样子我们现在点击这个开启这个表格把它开启，我们表示同意。现在呢我们就停留在这个免费的套餐中我们继续。好了，那第一个呢这个表单呢就已经开启了。那刚才我们拿到了一段代码，我们现在就回到这个页面呢，添加一段代码。我们点击左边的在线商店，然后呢你可以在右边在这个模板旁边点击自定义。这样的话呢我们就来到了这个主题的这个编辑界面。相当于看到过梧桐教程的朋友们呢，已经在这儿了解到这是主页的这个修改界面我们现在呢是想把这个表格呢嵌套到这个主页的下方假设我们是想在做这个事儿。还有一种办法呢是我们可以选别的，比如说产品的最终页面
我们可以在产品的最终页面呢，我们在这儿加，那就是所有的产品呢在下边都有这个表格大家可以在这儿来调整自己到底想要把它放在哪个页面哈。我们现在以主页为例，我们现在想要加这个表格，其实呢有一个最简单的办法，它现在已经有一个表格了没关系我们现在点击左边的添加分区最下边的然后呢我们在这儿呢可以选择这个自定义的 liquid， 也就是说自定义一段代码，然后在右边呢我们把这个刚才表格的那段代码呢加进来，也就是说在刚才表格的右边这边有一个这个表格的代码，我们把它粘贴在这里，让我们点保存大家会看到那这个表格就已经加进来了我们呢在这个模块里边呢，我们能稍微调整一下，比如说我们这个上下的间距然后呢确定一下这个上下的间距呢能调整，但是其他的包括这个详细的比如背景图片或者等等的，这就不好调整了。这就是它自带的这个简单模块的一个限制当然它也可以用了，只不过不是很好看而已。我们可以简单的调整一下它的配色，比如说我们可以调整深色的然后我点击保存。但大家会看到实际上在这儿呢这个配色不是很好，我们当然可以在后台去改它的颜色，只不过这个还是不能满足我们的需求。那我梧桐在这儿再给大家提供一种新的方法这个时候呢我们可以先退出，我们在这儿呢安装一个新的应用比如说我们点击这个应用，我们在这儿呢搜索这个叫 Pagefly， 在这儿我们点击这个我们现在点击安装安装一个插件，这个插件呢我们点击安装，这个插件呢是一个设计商城的这样的一个插件，我们点击这个启用。这个时候呢大家会在左边看到一个应用下面有一个这个选项我们点击这个 sections， 我们可以点击创建空白部分。这个是干嘛用呢？我们现在是想来用这个插件呢来嵌套入这个模块，会有很多的额外的控制选项，我给大家演示一下。比如说我想添加元素，这个元素是个基本的元素就我们上面最基本的这个整个的100%宽的一个元素拖拽到这里就可以了。然后呢在这儿呢，在这里边我们还要再拖一个子元素过来大家可以点击左边这个元素，在这儿呢可以选这个 HTML， 这就是代码的这个东西我们在这儿拖拽过来。好了，这样的话就出现了一个这个可以编辑代码的地方，我们只要把刚才那段小的代码粘贴在这儿，点击保存，可以给它起个名字就比如叫 email form， 好，点击保存，然后点击发布。这样的话呢我们就会发布了这样的一个叫做一个栏目吧 section。 好了，那我们发布完了之后呢，我们现在再回到我们的这个在线商店，我们呢点击自定义，这个时候呢我们刚才发布的这个还在我们给它选择一个清楚一点的方案点击保存。好，这是刚才我们设置的太简单了我们需要把它删除删除掉。如果不删除的话呢，我们再加一个同样的这个表格的时候呢，它会只显示不了所以大家就记得把它删除。我们现在呢用另外一种方法，我们选择这个添加分区，在这个时候呢，我们看到下边出来一个这个叫 Pagefly section， 我们点击这个，然后呢我们在右边选择这个 email form， 是刚才你自己定义的那个，我们点击保存。这个时候呢大家就会看到我们用这种方式呢又添加了一个跟刚才是一样的我们这是第二种方法。但是为什么我们用第二种方法而不用第一种方法呢？我们再回到刚才这个页面我们点击左边的点击左边的这个 Pagefly Page Builder， 然后点击这个 Sections，
我们刚才在编辑的时候呢，实际上我们还有更多的这个设计的这个选项。比如说大家会看到啊，我们现在是一个大的这个蓝色的框框呢，因为有一个小的这个 HTML 代码的这个部分，实际上我们刚才的这个表格就嵌套在这里边了。那我们可以做的就是点击外边这个弹性部分啊，这个大框的时候呢，我们可以做很多的这个设计了。打个比方说，我现在呢，在这边点击设计，然后呢，我们在下边看比较明显的一个区域呢，是有一个背景图像。那我们可以，比如说我们点击这个免费图像，在这个男士的这个选项里边，我们选择这个。那比如选择一个深色的吧，选择一个深色的，点击选择。大家会发现这个背景图片呢，更换了啊。在这儿呢，我还要再选择一下，比如说我们选择更多设置，我们在这儿选择一个 cover。好，这个是什么意思呢？是让这个图片不要被重复好多次啊。然后呢，我们再往上看啊。我们现在在这儿呢，因为图片太小了，我们在这儿呢要增加一些这个编剧啊。这个编剧呢有两种，一种叫填充，一种叫外编剧。其实填充也就是内编剧啊。这个是外边的编剧，就是蓝色框框外边和蓝色框框内侧啊，就有两个不同。我们在这儿呢，我们选择，比如说我们选择100，下边也选择100，或者干脆就150，看得更清楚一点啊。假设选择150，我们点击保存，发布。好了，那现在呢，我们再回到这个页面哈，我们呢，点击查看，大家会看到，哦，我们刚才的这个下边的这个单调的这个页面呢，已经变得不会太一样了啊，明显更清楚一些啊。然后呢，我们现在呢再进行一些简单的修改，就把这个文字呢换成白色。我们回到这个界面，我们呢，这个界面呢，文字变成白色，大家应该想到了，我们是在这个 Omnisend 的后台呢进行修改，非常简单哈。这个直接选择白色，都是白色。这个呢也是白色，但是呢，我们得选择这个，我们得选择这个 Field Setting， 然后呢，在这里边要选择白色，白色边框也要是白色。这样的话就比较清楚一些哈。我们点击 Update， 然后呢，我们再回到这个界面哈，我们刷新一下看看。大家会发现，这个页面已经直接变成白色了啊。这个就是第一种嵌套这种表格的这种办法。那有的人呢会问我了，那为什么不用这个 Shopify 自带的这些表格呢？当然了，一个是因为 Shopify 自带的这个表格呢，编辑能力太差了。第二个，它的邮件发送和管理能力远远不如 Omnisend 这样的一个强大，所以呢，我们基本上没有用它原始的这个功能哈。所以在这简单跟大家提一下。那好了，那接下来呢，我们有了这个表格，我们还要做第二种表格。我们点击这个 Form， 点击这个增加表格。这个时候呢，我们就要做一个弹出来的这样的一个表格，这个非常引人注目啊，特别是给一个 discount 的时候呢，非常容易促进销售。我们点击左边的这个 Pop Up， 这边出来的就是所有的会弹出来的这样的一个这个窗口哈。打个比方说，我还是选择差不多的这个点击这个吧。比如说我们选择这个就是我们希望用户呢刚进到我们的这个商店之后呢，很容易被发现啊。这个选择了之后呢，大家会发现右边的这个选项呢多了一些，除了刚才我们跟大家说的加入 tag 的部分啊，
然后给它增加一些标签。还有呢，我们可以去选择哪天开始，哪天结束。比如说我们这是一个周期性的行为，短期的行为，那我们可以说啊，比如说下月5号到下月10号啊，这样一个周期。然后呢，还有这个，比如说我们的可见性，那比如说我们可以让这个桌面才能看到，手机上看不到，或者说我们桌面上定了一个表格，手机上为了显示的更清爽一点，用另外一个模板，那我们可以完全在这儿来控制每一个定义不同的这个设备啊，这也是可以的。还有比如说是多少的频率来显示一次啊，还有就是这个A/B test， 就是你可以设置2个，看哪个转化率更高，这里边都是有非常好的设置的哈。这里边呢，我们当然也可以在左边同样的去拖出来所有的东西啊，到这边来，这都是可以的。所以呢，操作上跟上一个表格都是一样的，只不过这个表格的形式呢，是一个比较特别的啊，是一个弹出来的。比如说，我们就在 Display 这边呢，我们可以来看，我们有几种选项，一个是刚打开页面，刷新到这个页面的时候呢，就客户访问这个页面就会显示。还有呢，客户在这个页面停留多长时间。还有一呢，就是比如它滚动到3/4的位置、4/5的位置，或者是滚动到多少位置啊？还有一个要离开的时候啊，都可以来定义什么时候来显示。打个比方说，我选择这个，它滚动到这个页面60%的时候，我们才需要显示。或者还有一个就是要离开这个页面的时候显示哈。就是鼠标一划过要去关掉这个窗口的时候，它会显示啊。我个人不喜欢这个啊，我喜欢这种滑动的啊。假设我现在就认为这个是 OK 了，我们现在呢就点击开启，然后呢我们先跳过啊。我们不需要有任何的这个操作，它根据我们刚才设定的条件呢，就会自动的安装在我们的这个网站上哈。假设呢，我们现在呢刷新一下我们现在的网站啊，大家会发现它已经自动跳出来了，因为我们刚才呢已经在页面的最下方了。那接下来呢，我们再跟大家聊聊 Omnisend 的高级功能哈。我们呢现在在这个 Omnisend 呢，我们已经创建了2个表格。特别是呢，我们假设有一个10% discount 这样的表格，也就是说呢，我们的用户注册了你的 email 会得到一个10% off 的这样的一个优惠券。那我们到底来怎么实现这个10%的优惠券这个功能呢？非常的简单哈，我现在就给大家介绍一下。我们来到这个 dashboard， 我们点击这个 goals。但你设计了这个表格之后呢，它已经到了第2这个层面，我们可以点击这个 create welcome workflow。 在这个 Omnisend 里边呢，它叫 automation 呢，也是一个就是工作流程哈。我们可以点这儿，就相当于这个 welcome 这样的欢迎的这样的一套自动工作流程。如果你在这没有看到这儿呢，我们可以点击这个automation， 然后呢我们可以在这儿可以 explore all workflows 啊。比如说我们在这儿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welcome 啊，这是可以的。所以呢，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哈，如果你是目前的这个流程呢，是在这儿可以点这个。假设我在这儿点一个这个给大家看一下啊。现在我们呢，比如说我们现在呢要开启一个这个欢迎的这个工作流程，它的意思就是说我们有一个欢迎流程，就是一般来讲我们定义一个欢迎的这样的 discount， 我们在这儿呢以10%做假设，我们现在开始这个工作流程。现在我们现在在免费套餐中，免费套餐呢会带着这个 Omnisend 的这样的一个 logo， 如果你不介意的话呢，可以保留哈，然后呢保持继续。这个时候呢，我们看到这个目标呢已经完成了，我们来到这个 automation， 大家会看到我们的刚才这个叫欢迎的这个10%的这个工作流程呢已经成功了啊。大家会看到就这么简单哈。我们点击这个工作流程，我们进去看一下它到底做了什么。实际上它做了这样的一套工作流程啊。第一个工作流程呢，就是说
只要这个客户填写了一个 email 地址，关注了我们的这个联系表格，然后呢也是第一次关注我们，这个3个条件同时满足的时候，那么呢我们就会在1分钟之后呢给这个客户发一封邮件。这个邮件呢，大家看到哈，我们的标题在这儿呢可以来修改大家给你修改。这个括号呢是它调用了 Shopify 这个动态的数据，比如说它的用户名叫什么它的这个账号的名称叫什么，那我们就会把它调用在这里，感觉就是给客户写的哈。然后呢，在这个里边呢，我们有一个这个邮件的这个名称，我们点击这个 Edit Content， 大家会发现这里边有一个这个邮件的编辑区，大家可以在这个文字上去可以改变，包括自己的这个社交媒体的账号呢，大家可以在这改变但有一个巨大的好处就是说在这儿呢，它会有一个 10% 的这个 off， 然后这边会有一个这个优惠券。这个优惠券呢不需要你做什么，因为呢 Omnisend 呢跟这个 Shopify 是深度集成的，所以在这儿呢它会自动帮你去生成一个优惠券并粘贴在这里，这是全自动的哈。比如说我们点这个优惠券，在这儿呢我们根据优惠券 10% 的 discount， 这个优惠券呢可以做一些设定，比如特别是这个有效期，比如说我们在这儿呢是有效期是在6月14号过，正好是现在之后的14天，那么呢在这儿就可以增加比如说我们改15天，那在这儿就同时会更改的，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呢去改变。这里边呢还有很多的这个设置，大家可以看一下哈。如果大家觉得没有问题呢，我们就点击这个 Finish。所以呢，这个工作流程呢就被建成了，是非常非常方便的然后呢，我们再回到这个首页来。那我们在看这个向导的时候呢，我们发现我们第2步也完成了它就是相当于增加了一个这个 Welcome 的这个欢迎 10% discount 这样的一个功能。那还有一种呢，就是特别实用的一种automation 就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工作流程。也就是说，当你的用户买东西放到购物车但却没有结账，或者是你的用户已经到了最后的一步没有填写这个地址或者是没有完成结账的流程，那我们需要挽回这些客户，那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工作流程。我们呢来点击这个 automation， 然后呢我们来创建一个这个 workflow。 在这儿呢我们可以选择一个这个叫 cart abandonment， 我们来选这个。我们通过这儿呢，我们来这个选择，比如说我们看一下不同的这个差别。在这几种模板里边呢有一些差别。第一个差别呢比如说像这个，就是说他在结账之前呢就放弃了他的购物车，他还没有进入结账流程。那还有这个呢，是他已经在结账的流程中了，但是因为一些原因呢没有完成结账的流程。还有一种呢是他已经在结账的流程，可是在结账的流程中呢他放弃了他的购物车。这几种呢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这种最强烈的需求呢去选择优先权。我来做一个演示其实所有的流程都是一样的。打个比方说，我选择第一个，我们来确定这个流程。大家看这个放弃购物车的这个条件呢，就是他已经把产品呢加入了这个购物车，可是呢他却没有去结账。那这种情况下呢，就是属于我们这个工作流程的包含范围。在这儿呢我们可以去修改，点击任何一个工作流程可以去修改。比如说他现在选择的是我们加入了这个购物车，但是呢却没有完成结账。那我们有一些的选项是可以修改的。比如说我们可以修改的就是他加入购物车之后多长时间没有这个活动，那我们可以在这儿修改这个相应的时间来去确定
这个条件的这个过程。所以呢，这是大家可以去详细的修改的。当然还有很多的这个条件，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需求来修改。然后呢，我们点击 Update， 然后呢点击这个 Start Workflow。这种情况大家发现，那我们在 Automation 就自动化的流程这儿呢，已经自动的又调用了它的模板，建了一个 Welcome， 还有一个这个 Abandon Cart。这个就是非常方便的，因为它跟 Shopify 的深度集成呢，导致我们有很好用的模板，可以自动去辨别你的用户的行动，而去追回你有可能潜在的销售。因为大家前期的成本已经花掉了，但客户来到我们这儿呢，希望进行挽回，那这个功能呢就是非常非常适合的，建议大家都去尝试一下。那我们再回到首页我们来看一下。其实呢，我们已经完成了前2项现在接下来呢，他说我们要创建一个这个 email 的 campaign， 也就是我们这个一个自己主动发 email 的这样的一个行为。那假设我不是说给新来的客户自动发一个 coupon， 也不是说给那些没有结账的人再去追加一个 coupon 或者怎么样但是呢，这种情况下呢，我们要主动的发一些新品的展示，或者是主动发一些信息给我们的这个用户们，那就需要用这个新的 New Email Campaign 的这样的功能。我们点击左边的这个 Campaign 然后呢，我们在这儿创建一个新的 Email Campaign。这个时候呢，我们左边呢就是我们的这个标题比如说我们写个 New Stock， 大家会发现右边是个预览，这就是说客户在收到的时候显示的样子。比如说我们这边显示的是梧桐那么它的这个邮件的名称叫 New Stock。 那么还有呢，我们的这个标题是什么？ New Stock Coming。 然后呢，我们还有一个比如说 campaign 的 name， 比如说我们的 New Stock Alert， 这是随便写的大家可以根据自己的情况去编辑。在右边呢就可以看到这个样子。当然我们也可以用 AI 的功能呢去措辞，比如说 rephrase， 比如说刚才把我的 new stock 改成了fresh arrival just in， 这个感觉更生动一些包括这样的 emoji 的这样的使用呢，会让它看得更清楚一点这就是非常方便。然后呢，假设我们现在直接这个选择 email 的这个 template， 刚才是外观的发件人的等等的选项，这里边呢就是 email 的这个选项。打个比方说我选择这个我选择这个模板，然后呢就进入模板的这个编辑的界面。这个编辑的界面呢像一个非常缩略的网站的编辑我们有很多的元素可以添加进来，比如说我们加个文字当然我们在这儿可以随时用 AI 来去修改，但刚才我已经给大家演示 AI 的这种使用了。然后呢，我们也可以加图片或者加任何相应的东西，这就根据自己的情况呢，大家去随便填写了。比如说还有一个比较常用的在这儿呢可能就是一个图片的显示。但假设呢有一些你想调用这个商城的一些显示，那我们可以把直接产品的这些信息也可以直接拖拽到这个email 列表中来。比如说在这儿呢可以替换成自己的这个产品描述、价格等等，包括你店铺的这个直接购买的链接，这个呢都已经内置到左边来了。所以大家看到它是针对商城呢特别好用的 email 的服务。然后呢我们假设我们选择 update， 然后我们点击保存。我们现在要选择我们把这个东西发给谁。一种呢是发给所有的订阅者，还有一种呢是你发给指定的一些订阅者。我们待会儿再说一下这个指定的这种类别如何来设计我们点击这个 review， 看一下我们整个的这个内容设计的怎么样。我们在这儿呢有一些选项，如果呢它有一个智能的这种就是增强如果客户因为什么原因呢没有看到这个东西，或者说他能分析到一些原因没有收到这封邮件呢，他可以去重新再给你发送一次。然后呢还有呢就是这里边有一些就是我们的标题副标题等等，包括发送的这个邮件地址等等的，我们在这可以进行一些编辑就是刚才我们的第一步。然后还有呢我们的这个收件人是多少，
还有我们可以现在立刻发送，还是说在某一个时间，比如说我们的活动开始的时间，这个时候来发送。所以呢，这也是非常方便的。那这种情况下呢，假设 OK 呢，我们就可以点击测试，我们发送一个给自己的邮件呢，发送一个测试，然后呢来看一下这个有没有一些细节上的问题。然后如果没有问题呢，我们就可以点击这个按预定的时间来发送。然后我们现在呢把它保存，现在还是这个草稿状态啊。如果我们点击发送，它就按照这个时间去发送了。这就是我们标准的一个平时的 email 的主动的这种 email 的计划，大家可以通过这儿来添加。那刚才说到了所有的选项呢，我们再回来看一下哈，前3个都完成了，还有一些其他的选项，大家可以根据这个来去设定一下哈。我在这儿呢想跟大家再说一下，有一些非常好用的一个功能，它就是刚才我们也提到了，就是对我们的这个用户的一个区分，这个 segments， 我想在这儿再跟大家分享一下。首先呢，我们要建立一些分析区分，然后让我们把邮件呢发给真正该发给的人，准确的发给他的人。比如说你需要某些产品有特定的人群，或者说你想把某一些消息发给特定在某一时间某一地点某一种条件下注册的人，那这种情况下就通过这个 segment 才能实现。我们的点击这个增加一个 segment， 就是人群的这个划分。这个 OnSend 呢，它有一个最好的就是它有特别多的这个实用的模板，这些模板呢都是非常有道理的，根据自己的情况，大家可以去好好的读一下每个模板，然后呢用它的模板直接来生成一种区分。假设呢我在模板中选择一个 Engaged Contacts， 就是想去积极的去互动，跟我的用户呢进行互动，我们有很多的这个选项。打个比方说我有一个选项，这个选项呢就是说我有一批用户，我的这些关注我的用户呢在最近的30天之内呢打开过我的一个促销的邮件，那我就根据这个条件创建一个列表。我点击这个之后呢，大家会发现这个条件呢是一个模板已经嵌套进来了。大家要注意啊，这是一个动态的模板，也就是说它这里边的人呢是随时在变化的，它是在近30天之内点击过你的这个促销邮件的这样的一个订阅者呢是在这个模板之中的，这个是非常强大的。也就是说他在近期对你的网站有非常强烈的兴趣，这个的商业价值就比较灵活一点。当然我们有这个模板再加上其他的模板的组合呢，然后呢就会在你特定的时期、特定的产品、特定的促销的时候呢有特定的这个功效。所以呢我们可以看一下啊，比如说我简单解释一下这个模板，它呢给我们一些条件。第一呢，他已经是订阅了我们的这个 email 的列表，然后是这个人呢在最近的30天之内至少打开过1次我们的这个邮件，然后呢他这个人呢在我们的这个宣传的这个列表中呢，他是在我们的 email 列表之中的。只要满足这些条件同时满足，那我们呢就会把这个联系人呢加到这个列表之中。所以呢这是一个动态的列表，大家只要点这个，就是以你发送这个email 的时间来算，往前倒推30天，在这30天之内呢点击过你的营销邮件的这些积极的用户。所以呢这是一个非常好用的一个功能。好了，我希望呢这个视频很好的解释了如何用这样的一个强大的 email 的工具呢为您的商城呢添加非常强大的实用的功能，让您呢能追回那些本来属于您的这种销售的订单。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视频呢，请您给我们点个赞，这样对我们帮助特别大。或者呢把这个视频转发给您觉得需要它的人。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儿，我们下次再见。